个弹簧跟质量系统的一个运动情形，一个物体做简谐运动，这个系统在做简谐运动的时候，这个物体的这一个位置的改变哦，位置随时间的改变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函数来表示。当然这个是最后的啦，它的简谐运动的方程式，不是这一组，不是这一组，是哪一组？是这一组啊。那这个你把它解这个二阶的线性 ODE 之后，你可以得到这个，再把它重新组合，可以得到这一个。这一个的解，这一个的解，将来你们到了这一个2年级修公数的时候，你们再去认真学吧哈。你们现在不想学，我也没办法管你们。这一组的解是 sin 跟 cos 的组合。sin 跟 cos 的组，那我们再把它稍微变换一下之后，整理一下就可以得到这一组。那有一些技巧啊，哈，这个我们就不再讲了。我们要的是这一个位移跟时间的一个方程式的一个应用。那这一个就不跟你们讲哦，就是说这一个物体它质量 m， 然后跟一个弹簧这样挂着，然后假如它被拉长一个距离，就是它最大的极限，它的位移是 a， 就是说这个在这个最高点平衡点到坡峰之间的距离，这个大 A， 或者说被压缩了一个 a， 坡谷这一段 a， 坡峰到这个平衡点到坡峰之间这段距离 a， 那这个系统我们可以把它用这个方程式来描述。那我们看这个第一个要问你们，这个 v 是什么？相位角，初始的相位角。就是说这一个坡，这个坡在行进的时候，这个第一个位置这边是 v 等于 v 0啊，也就是初始的相位角。没拿考卷的自己来拿，自己来拿考卷。所以说这个 v 我们叫这个初始的相位角，拿自己的记好了。那这个 omega t 加 v， 也就是说 t 时刻，它走的这一个相位角，拿自己的记好了啊。就是说一开始这个 v 是初始的相位角，只要这个坡正弦波它是从0这边开始启动，那这个位置就有所谓的 v。那它走了 t 时刻 ，omega t 加 v， 也就走了 t 时刻。假设时间1的时候它走到这里，时间2的时候走到这里，时间3的时候走到这里。你把这些点把它标示出来，就是这个，就是这个 omega t 加 v 就是所谓的相位角。那这个 v 是初始的相位角，就是说你走了一段时间之后，它的位置相位角走到哪里，多大，就是你根据这一项。第三个 omega 叫什么？角频率。角频率。这个我们在上学期讲圆周运动的时候，是叫你们记成角速率啊，因为这一个圆，在一个指点到这个圆做运动的时候，到这个圆旋转，omega 我们叫角速率，那这个角速率是跟我们这个直线运动的这一个速度去做一个对应。那这一个 omega 它到了我们要去看它坡的一个变化的时候，我们就把它又叫做角频率了，然后不再叫角速率。那但是它们的这个公式是一样的 2πf， 单位也是一样，每秒多少弧度。这只是这一个中文的翻译不一样而已啦。那你如果说不想记角频率或是角速率，就直接记英文。英文是都一样的，单位也一样，公式也一样。所以说这个 omega 就是所谓的角频率。等于 2πf， 那 A 有正弧 ，A 是正弧，周期 T 是多少？它这个 T 它让你那个用 m 及 k 来表示，所以说这个时候你这个周期 T 怎么做 ？omega 等于 2πf， 那 f 跟 T 是的什么导数 ？T 跟 f 是导数，所以说这个 T 等于多少？
t 等于多少？等于欧米伽分之2派。t 等于欧米伽分之2派。但是这个不是最后的答案哦，他跟你讲要叫你用 n 级 k 表示，用质量跟弹性系数来表示。那这个时候你就要回到前面这里。从这里到这里怎么出来的？我不考你们，但是你要写这个答案怎么写？这个简谐运动的原始的方程式，你要从一开始 F 等于多少？弹簧的恢复力是 F 等于负 Ks 等于 ma。这个你不要去背啦，你不要去背那个，你背到最后分子分母会颠倒，你直接像这样，从最原始的啦。那 a 我们知道这个 a 等于多少 ？d 平方 s 底 t 平方。速度微分一次，对时间微分一次就是加速度。所以说你这个时候你把它移下，这个欧米伽你要知道这个欧米伽是等于多少，你才能带进来。所以说这个 d 平方 s 底 t 平方 n， 你这个把它移过来变真正的加上 ks， 这个等于0，然后你再把它n 除过来。你画减到这里的时候，你再跟前面这个去比对，你就可以得到欧米伽。所以说你根本不需要去背这个欧米伽。所以说这一项欧米伽平方就是等于这一项，就是说欧米伽是多少？开根号 k 除以 n。欧米伽是开根号 k 除以 n。那你把它提上来之后，这个是在分母，你把它提到 n， 你把它做这个分子分母的这个处理之后，把这个分式做完整的处理之后，你可以得到这一个 t 等于多少？这个时候你这个欧米伽就是已经换成 n 级 k 了，所以说你这可以得到 t 等于2派开根号 n 除以 k。那你如果要用硬背的，你会背成 t 等于2派开根号 k 除以 n。一定会分子分母背颠倒，所以说我劝你们不要用背的，你们是从最原始的这个基本的定义，就可以得到这个答案。所以说这样1格5分了，那接下来继续做。继续微分，他问你第6个，速度随时间的变化，它的函数是多少？位置函数跟时间是这个样子，那速度是什么？位置随时间的一个改变。你现在不会微分，那不是我的问题，是你们上学期微积分学的太烂了。这个等于多少？这个我不讲了，不会的自己去问那个你们班上的微积分高手。你也袂晓微分，我不爱教啊。你们已经1年级快结束了，积分也要教完了，然后现在微分还不会。38度 C 的多喝习惯就好。不会，我写错了。如果这个 s 的函数 s 是 cosine at， 那它的导函数是多少？我们先对后面这个函数后面这一项微分。你现在是对时间微分这个 s 常数，所以说这个等于 a， 然后再对后面这一项微分整项。所以说整项微分之后 ，cosine 微分是负的，负 sin at。所以说这个等于负 a sin 括号 at， 那这个也是一样。这个
t 变数是在 t， 所以说后面加 v 这个是常数，你根本不要管，常数微分就是等于0。一定要加 v 吗？啊？一定要加后面那个？不要。对啊。它出来的函数就是这样啊。没加也错。啊，你没加你自己去改题目了。我如果是 s 等于1，s 等于这样就可以了，没有这一项，没有这一项。我跟你讲，我没有这一项，你们还是很多人不会回的。我分数好不好？嗯，谁叫你一直最忙哦，最忙不认真念书，就不会哦，你们不要说已经1年级快念完了，这个不会微分哦，这个就很惨。那你到了2年级公数就不用了。然后这个加速度跟时间的关系，我们再微分一次，速度再对时间微分，哦一样的，所以说这个出来之后，多一个欧米伽出来，这个等于负 a， 欧米伽的平方，符号还是留着 ，sin 微分是 cosine 哦，所以说这个符号还是没有动 ，cosine 欧米伽 t 加 v。哦，那这个有些人，这个不晓得是你们班的隔壁班，我忘错了。那这个 s 等于 a cos 欧米伽 t 加 v，s 等于 a cos 欧米伽 t 加 v， 哦，他要把它化成负欧米伽平方 s， 那就是把 a cos 欧米伽 t 括欧米伽 t 加 v 变成 s。那这个还可以再变，我们刚才讲过了，欧米伽是多少？欧米伽平方是多少？啊，欧米伽平方，啊，2分之 k，n 在分母。对呀。老师吧，这个是这样吗？所以 n 移过来啊 ，n 在分母。老师所以说你到这边，你还可以继续再把它化简哦。你如果有真的你很闲的，你觉得这一题就这样太简单了，你很无聊就继续做，我也不会帮你打抽。但是你如果在这里不停下来，然后继续往下做，又做错了，那你自己活该啊，或者天子结果就错了。哦，那8、90这个动能、位能、力能，这个啊，这个我不讲的啦哈，反正就是要再这样继续去处理。所以说这个动能是多少？2分之一。动能是1/2 mv 平方。那你 v 你要把它带进来啊。哦 ，v 你已经微分完了，要带进来啊。你如果直接写动能的1/2 mv 平方，你以为在考这个小学数学啊？对啊。嗯。那你就没有分嘛。所以说这个你再把它这个速度把它带进来，然后再组合一下。这个我讲义上面都有了，我们今天不再花那么多时间了。这个等于1/2 k。我已经跟你们提示了，用正负跟位移来表示这个答案。所以说你如果写1/2 mv 平方，你就是要跟我做对了，是不是？我已经跟你们看考卷后面以正负 a 跟 s 来表示这个答案的。那个位能1/2 ks 平方，这个我们上学期讲过了。那能量就是动能加位能，所以说这个 E 等于1/2 k 平方。就是1/2 k 括号 a 平方减 s 平方括号加上1/2 ks 平方，两个相加之后就剩下这一个。比较难的是这一项啊，动能你要怎么把它化简成2/2 k 括号 a 平方减 s 平方，你知道有一些数学的代换。所以说这个最基本的你们都不会了，所以说就没办法考难的啦。那我们刚才这个系统有画这个波形镜的这个示意图。
看这个坡峰到平衡点到坡这个距离是正5 a。哦，那平衡点到坡谱之间的距离也是正5 a。那两个坡峰到坡峰之间的这个距离，就是它的坡长。那坡谱也是一样，坡谱也是一样。哦，那如果在这一个两个坡峰之间，或在两个坡谱之间，画了一个时间 t， 我画了一个时间 t 周期。哦，这是一个周期，周期是多少？2拍。一个周期2拍。哦，一个周期。不会的问陈建中了啊，他点头都知道。一个周期2拍，我就是一个从这里到这里到这里。哦，所以说你如果从这里画，哦，把它往前90度，这个往前90度就是刚好这样一个，哦，一个正前坡的这一个图形，这个一个周期2拍。哦，所以说你要知道坡行进的时候它产生了多少速度，它的坡速是多少？哦，坡速 v 等于这个频率乘以λ。假设它的这个频率是 f。所以说这个任何坡行进的时候，它的速度就是频率乘以波长。哦，所以说这是第2题波速的公式，波速等于频率乘以λ波长。哦，那我们礼拜一帮你们复习过了，地震的时候，这个产生的这个纵向波我们叫什么？劈波。也就是说这一个坡行进的方向跟板块原始运动的方向是平行的。所以说第一个答案是 P 波，那横向的劈波就是 S 波哦。那有些同学他搞不清楚，所以说这就是他很聪明，两个都写 P 波，两个都写 S 波，至少对一个。啊，有些人不会的，一个写 S， 一个写 P， 结果猜错了就没有。啊，两个都猜两个一样的，我至少对一个，还蛮聪明的。所以说你们不聪明都骗人的。你们确实是比老师都还聪明，就是不认真念书而已。哦，那这个地震强度跟点波源的这一个关系式是多少？强度是这一个，它这个点波源，哦，正量在这里，然后它这个波在均匀放射的时候，往外扩散的时候，它是以一个点波源的形式向外放射。所以说这个半径是 r， 那它的面积表面积是圆的表面积是多少？4πr平方。我除以功率，功率的单位是什么？瓦。然后这个面积的单位是米的平方。这个我礼拜已经帮你们复习过了哦，这个你们一定要会。所以说第1题、第2题麻烦你们。不要睡着了啊！不要睡着了。我们这份考卷留到今天再复习是有用意的啊。所以说希望你们清醒一点，不要再睡了啊。第3、第4题，第3题是这个第4小题了哈。这个坡哈一样的这个图形，那你看这个距离是多少？重画。你看这一个距离，从原点到这一个坡谱，第一个坡谱是10公分，这个等于0.1公尺。哦，那从坡峰到坡谱，它的距离是18公分，这个等于0.18公尺。哦，第一个他问你这一个振幅是多少，它的频率已经给你了25赫兹。所以说，你看第一个振幅是多少？
正我们讲过了，从平衡点到这个坡峰或是平衡点到坡谷之间的距离。那它现在从坡峰到坡谷之间是多少？18公分。所以说这个正弧 A 等于多少？18除以2，这个等于9公分。第二个坡长，就是从这一个坡峰到坡峰，或是从坡谷到坡谷之间的这一个距离。那它现在你看，它从这个坡谷到这个坡峰这边只有一半，只有10公分。所以说还有一半你要再把它加起来，从这里延伸到这里。现在这个10公分就是从这里到这里，那你这边再到另外这一个坡峰的位置，对吧？刚好是一半。所以说这个坡长是这个20公分，20公分。周期是频率分之一，周期跟频率是互为导数。那频率已经给你了25赫兹，这个等于25/1秒。坡速，怎样？有回音是不是？轻轻的讲哦。今天好像还好一点哦，今天还是有人睡了哦。频率这是什么？就是说你把它带进来，这个频率是25，屏幕给你的赫兹，波长20公分，要换算成公尺啊！拜托你们还是写这个公分，这个我改得很痛苦。尽量都把它画成 MKS 制啊，也就是所谓的 SI 制国际标准的单位哦。虽然题目是给你们公分，但是你们要有先见之明嘛，就是说所有的公分 CGS 制的单位，你要把它转换成 MKS 制的单位，这个等于每秒5公尺。所以说，你看我们整份考卷都是跟坡有关的，是跟坡有关的。那我们在这边这个是很简单的啦啊，因为这边的公数没有教傅立叶，也没有加拉普拉斯，所以说你公数如果是在讲这个傅立叶的时候，在讲偶函数、奇函数，全部都是要用图形，你要用图形去判别。这样懂了吧？哈，坡你看坡这么多，我们坡考很多分呐，13章考很多啊，但是都是基本的，都是基本。最后一题。一个坡4公尺，质量0.2公斤的电话线，在拉紧的线一端急速抖动，产生了一个横的一个脉波。那在8秒内，0.8秒内，这个坡沿着线来回跑了4趟。来回跑了4趟，问线中的张力是多少？你要知道一个系统如果考虑到这个绳子的张力的时候，考虑到坡的运动的时候，这个作用力是多少？速度是这个作用力跟单位密度了哈，线密度。这个缪是单位长度的质量，单位长度的质量。那你看，在0秒内这个脉波沿着线，来回跑的是，来回跑了4趟，所以说它的距离是多少？一个坡长是4公尺，那它这样来回上下是多少？你看它已经跟你讲了，一个坡的长是4公尺，坡的长是4公尺，这个上下就8公尺，一个坡长是4公尺啊，坡长是什么？坡峰到坡峰就是一个2拍。画在圆顶。
波长的定义是这样，在一个周期内，它走的一个距离。这个你把它对应到这一个图形的时候，也就是这样，刚好一个2拍啊。你把这个往前走90度，然后这个往前90度，这边是90度嘛，2分之拍，这里也是2分之拍。假设这边都是0，所以说你把这个往前2分之拍，这个就跟着往前。所以说这是一个波长，它这样走了一次，一个波长是4公尺，然后它来回上下这样上下就是4加4就是8，上下4加4就是8，它的长度就会变成是8，来回，然后来回跑了4趟，所以说它的总距离是多少？就要4乘以8，4乘以8，那它的时间？它走了4趟嘛。所以不是乘以4吗？它一个波长是4公分，它上下就4公尺，上下就是8公尺。然后它来回总共走了4趟，所以说要乘以4，要乘以4，4加4，上下4公尺加4公尺，然后来回4趟乘以4，这就是它的走的总长。波长跟正负一样。啊？波长跟正负不是不一样。不一样啊，它现在是周长是4啊。这个就是要稍微修一下哈，稍微要有一点想象的概念啦。这现在不是在讲正负啊，现在在讲这一个波长。波长，那这样一个拍嘛，这样一个，然后上下。那你这个长是4公尺。长是4公尺，质量是0.2公斤。你先把它带进来，0.2除以4。那它要让你算这个 F。那我们知道这个速度是什么？位移跟时间的这个改变。那现在时间是0.8秒。然后这边4加4乘以4，32。然后你把这个带进来，这个有了，你就可以得到这个。所以说这个等于80牛顿。这边这个要有图形啊，我画这样你们看，比较没有概念。有影片看的话比较清楚。所以说我们这一张考卷，都帮你们复习完了。你那个4加4是什么？对啊。上下。可是波长和正负不是。它现在一个波长是4公尺，它在8秒内，0.8秒内沿着这个脉波，总共来回跑了4趟。再稍微想象一下，我不是说这个上下是怎么样嘛？安尼是不是一个？安尼是不是搁一个？安尼第2个，对无？来搁一个，第3个，来搁一个，第4个，安尼是不是4届？伊搁等于是不是8届？对无？那上面上下哦。你讲讲，我台北恁伤济啊。我咧知啊哈。老师，那个 B 是什么啊？那个32除以8。就这个啊，这边。32除以8。4加4，下面。0.8是它题目给你的啦，0.8秒。它是什么？位移啊，距离的是速度嘛。对啊。你总共来回这么长32米，然后在0.8秒，所以说它的速度是多少？因为这个速度你要，就是因为要配合这个公式啊。它现在题目要让你算这个 F 是多少？
那你这一个线密度、单位长度的质量，它已经给你了4公尺，然后质量是0.6公斤，然后速度你可以根据它行进的距离跟时间，你可以得到这个速度，那你最后可以得到这个带进来就可以得到这个 F。老师，那个 L 和钢厂是有什么差别啊？L 和钢厂。什么 L？ 就是那个波长，就是你上面给的那个公式啊。哎，那个 L 啊。这个 L 就绳子的长度，你拢无读册。这个 μ 是什么？线密度。绳子的长度他没给啊。有啊。有啊。有。可是那是波长，波长不是拉杆吗？啊？波长不是那个。一个波长是它这样来回跑，这个脉波沿着线来回跑，要的距离啊。就这个脉这个长度啊。我看嘛。波长和距离。波长是4，质量是。波长不是那个拉杆。我看我是不是多打了一个坡字？有没有带课本？这个坡字，但你后面就没有东西可以算了。没有，这就没有波长可以算了。送分的。没有什么送分的啦啊。题目有问题，还有写不出来。前面多2个字啊。这是长4公尺，质量0.2公斤。哦。这个你们有问题，考试的时候就要发问的，这个是小考哦，所以说不需要送分的哈。啊。你现在要送分，你期中好像是赔得看啊。要因小失大。这是危险。啊，人家会写的还是会写啊，对不对？对。他不会就都听不懂2个字。这个不就教学那一天前一天刚好讲啊，对不对？啊，你们没去的，就啊，然后又没念书的就不会啊。但是有去也不见得会啊，你有去在那边睡觉，你在那网上面都买不会啊。所以说我们这个小考这份考卷大概8点复习吧，80，有没有问题？没有。有问题这个再收回来啊。不要啦。困难过关一单，不是讲不要啦，哦，不是你们的决定的。啊？考试完再说啦。考试密集呢。对啊。收回来了。不要啦。收回来了。不要啦。你们这些学生哦，收回来就对了，不要。等我拍等一下，等一下。等我拍张照。我看你是白拍的啦啊，你拍下去只是害了大家而已。为什么？没有为什么？好了，收回来了。